四叉妈在啊，包含我们前主播童中白啊、哦，童中白捐了30万，陈俊元捐了30万，黄淑文捐了30万，总共7个人210万的钱，捐款的时间都集中在2020年的3月24、26号，这个3天的时间捐了210万，明显的对价关系，而且你透过党部来做捐款，把这个相关可能疑似的汇款透过党部洗成政治现金，而不要觉得没有罪。前一任所谓的用所谓的政治现金祈愿的方式捐给谁？是捐给时代力量嘛？结果时代力量党主席徐永明、黄国昌出来讲话了。你的党主席徐永明一审被判7年4个月，而只有这210万嘛？所以未来在起诉书里面会有更精彩的金流发生，而这个起诉的所谓的判决的这个一审判决7年4个月，一定是从7年4个月起跳。柯文哲就准备一直蹲在土城吧？哎，医生，我想问。他这个陈文忠随扈啊，他也入了民众党，他也捐了30万。他是在2019年的年底，所以哦，你说这210万是在3月，那2019年的年底，到底这个钱是什么钱？我不相信文忠可以捐这块30万啊，30万等于是他半年的薪水。哎、哦欸，我们做警察都知道嘛，5、6万了不起的。他那时候现在才是行政组织长而已，他的年终奖金可能都没那么多钱。对，所以他所以怪怪的，把个人的薪水一半捐给一年年年薪的一半捐给了民众党，大家一定会起疑窦嘛？还是这30万一样，不知道是哪一笔钱。透过人头的方式捐给了民众党，而民众党现在除了这7个人跟陈文忠之外，到底还有谁是用人头的方式捐款？大家都变成是柯文哲收取贿赂，疑似收取贿赂的车手了。朱雅虎坦诚犯行，坦诚犯行，但是呢，为什么还是羁押？因为虽然他说他坦诚他行贿，但是他海外有资产，而且他小孩都在国外，怕他潜逃，所以还是予以羁押。另外一个人叫李文忠啊，李文忠我都说他是猪油仔，朱雅虎虎咬猪嘛，猪油仔就出现了，武艺探长的猪油仔啊。啊，大家如果看过那部片《武艺探长》啊，猪油仔啊，负责收钱的就是所谓的，因为有人行贿，一定要有人收贿嘛，所以李文忠就用收贿这件事情来把他申请羁押嘛，后来也羁押了。为什么呢？哎，很有趣哦，你看判决书里面很清楚点到说，虽然他否认犯行，但是他的其他共犯因为有实质影响力，所以会串供。除了他自己以外，有其他共犯哦，而且有实质影响力哦。那个是会是谁？当然是上面的柯文哲才有实质影响力嘛。李文忠连民众党都开除了，哪有什么实质影响力？所以他知道了说，你因为李文忠可以透过柯文哲发挥他的实质影响力去做所谓的串供跟灭证的动作，所以予以羁押，虽然他否认犯行，那有人行贿，当然有人收贿了。这个钱，这个所谓的朱雅虎就鼎越的董事长哦，北检约谈朱雅虎、李文忠10名被告及6名证人到案，检察官复讯之后，依贪污治罪条例，对公务员违背职务行收贿行贿之嫌，声押了朱雅虎跟李文忠哦。那这个所谓的另外的其他的所谓的10名被告。才是关键。这10名被告为什么被押？哎，后来不是剪掉的讯息哦，剪掉的起诉书啊，所谓的判决书里面没有写，是我们的四叉猫连去日本玩都可以办案。我的天哪，你好好玩吧？他不是在秋叶原里面破产了吗？对，还办案呢、欸。对，一人灭全党，就是这一次把所谓的这10个人说，竟然在2020年这个关键的时候，等一下我们的议员会讲，这个关键的时候竟然行啊、把所谓的每个人的捐款上限30万。捐到了民众党的中央党部嘛？对，那捐到民众党中央党部，这就有可能是化整为零，把沈庆金或朱雅虎给的钱，用人头的方式行汇到了所谓的民众党中央党部嘛？这个东西当然是会有行贿、会收贿的嫌疑嘛？透过民众党中央党部来做这个洗钱的动作嘛？哇，党部变洗钱中心啊？对，党部变成洗钱中心，这个化整为零方式，其实在2024年也看得到了。所以沈庆金的心腹朱雅虎坦诚收贿，舍弃市民权利。读后金华城的关键公文显示，而且朱雅虎大家都听到这个名字嘛，第一次听到他的名字是什么？
4300万的上半2024年，第二次听到他的名字是什么？是蔡姐的那一封信，是2017年。所以朱亚虎跟李文忠跟蔡壁如跟整个民众党柯文哲的关系，从2017年到2024年，这中间到底有多少的猫腻跟行贿的所谓的关键证据？都在朱亚虎的嘴巴里面嘛，先不讲说有没有关键证据，你关键的证据，如果你给你钱，你还是要证明说他到底跟整个的金华城的案子有没有关系嘛？所以许淑华又爆料了。好，其实从2017年的所谓的392到560%暴增到840%，这个2017年就已经发生了。对，2017年我们知道那个市长室会议，5月3号市长室会议直接要都发局去延役392到560这个阶段，他希望金华都发局能够通过嘛。其实，在第二个月的所谓的都发局的报告，林宗明报告就已经呈现出这个关键。也就是说，为什么不放行392到560？是因为你威金集团有一件事情，关键的事情没有做。这个关键的事情就是金华城的西北角有一些矮房子啊，你要一起整合嘛。我当初希望把你从工业区变商业区，就希望你能够整合这块土地，所以你一直没有做。所以从392到560，都发局就已经有意见，所以他才写信给了所谓的蔡姐，希望能够解套嘛。这个关键的公文，今天许淑华也爆了出，就是曝光出来，就是说当初金华城位于85年都市计划审议的所谓的土地的变更里面，希望西北区的土地能够整合，他没有进行整合开发嘛，所以他整个的关键就证明了，从朱亚虎的角色，从2017年他就不断的介入跟柯文哲的关系，希望透过柯文哲市长室的力量能够逼迫都发局甚至是监察院的报告，第一波都发局能够放行这个560，那第二任里面从560到840更是违法嘛？哇，2017耶，哇，他们两个情缘结得蛮早的哎，哈。对，好啊，这个就是四叉猫。刚才讲过了四叉猫，对啊，包含我们前主播童中柏啊，童中柏捐了30万，陈俊元捐了30万，黄淑文捐了30万，总共7个人210万的钱。捐款的时间都集中在2020年的3月24、26号，这个3天的时间捐了210万，而这210万跟所谓的金华城对价关系，等一下我们议员会报告给大家知道明显的对价关系，而且你透过党部来做捐款，把这个相关可能疑似的汇款透过党部洗成政治现金，而不要觉得没有罪。前一任所谓的用所谓的政治现金契约的方式捐给谁？是捐给时代力量嘛？结果时代力量党主席徐永明、黄国昌出来讲话了，你的党主席徐永明一审被判7年4个月，而只有这210万嘛。所以未来在起诉书里面会有更精彩的金流发生，而这个起诉的所谓的判决的这个一审判决7年4个月，一定是从7年4个月起跳，柯文哲就准备一直蹲在土城吧。哎，医生，我想问他这个陈文忠随扈啊，他也入了民众党，他也捐了30万，他是在2019年的年底，所以哦，你说这210万是在3月，那2019年的年底，到底这个钱是什么钱？我不相信文忠可以捐这块30万呐、30万等于是他半年的薪水。我们做警察都知道嘛，5、6万了不起的。他那时候现在才是行政组长而已，他的年终奖金可能都没那么多钱。对，所以他所以怪怪的，把个人的薪水一半捐给一年年年薪的一半捐给了民众党，大家一定会起疑窦嘛？还是这30万一样不知道是哪一笔钱？透过人头的方式捐给了民众党，而民众党现在除了这7个人跟陈文忠之外，到底还有谁是用人头的方式捐款？大家都变成是柯文哲收取贿赂，疑似收取贿赂的车手了。